第一个迎面而来的一个小怪，一刀下去，你可能血就见底的那种等级。一个人去打40人的副本的感觉，自己选的副本自己负责。对啊，我现在就是这样子，被打死了没关系，好、哦，再自己疗伤一下，然后慢慢面对所有困难。真的要实战下去，你才可以学到东西。我是打鬼游戏制作人林月翰、那我从事游戏的资历，在学界的过程，业界的资历，再到创业有20年了。我们公司的成员有我们3位、那我是制作人，那第2位是这个游戏设计，那再1位是程式设计。所以我们在处理这个游戏的关卡设计、角色建模、动画制作、敌人 AI 啊，我们就是完全不假别人之手啊，我们就是全部自己来。我数你10月初五，地中海的暗暝，七年前台湾经过了一场动荡不安的年代，予这个社会也可承受着这个伤痛。打鬼采用的就是台湾多元在地元素的集合体啊，所以像我们的故事，打鬼的故事就是宫庙孤儿的故事，民国60几年。那个时候啊，那因为这个宫庙，那时候我在跟他们采访的过程当中，啊，他们有提到这样子的一个老先生，因为我是去想找这位老先生来跳八家将，因为我是在 YouTube 上看到他的影片，啊，那动作3个踏步下去，我鸡皮疙瘩就起来，太美了，八家将的那个阴柔、阳刚，全部融合。像太极一样，我就说哇，我好想找这个老爷爷来穿 motion capture 的服装。那我那时候就去找这个高雄的厂商，哦，动作捕捉的厂商已经找好了。然后我就去现场，一直爬爬，终于爬到啊，就是高雄第一月店，然后就去现场，就问宫庙人员，他说他过世了。一树一老街，就像暗时离世。平时69岁，就是说他最后是，他不知道妈妈还活着，啊，他就奉献一生给公庙，最后他妈妈是在灵堂前，啊，找到这个孩子，是这样。因为我那时候只听到后半段，我就觉得哇，这个，我就问公庙，可不可以把这个故事让我改编到游戏，哎，他们很欣然接受哈，他们觉得哎这样很棒啊，啊，因为我可以处理的部分是网络科技那一块，啊，是他们欠缺的，那我又想要希望可以有他们的文化、他们的故事可以进来，哎，我们就一拍即合，所以我们的打鬼里面就是有宫庙编剧，然后我再结合历史事件。啊，台湾的历史事件那边也是很扣人心弦的啊，很多亲情的过程，然后在大时代的悲歌的。
二八这个事件就是它是给我们台湾人一个历史的教训，啊，那也是可以让很多国家，啊，这就是现在发生的一个反省的作用，做一个警示的作用。那第二个是我们使用的是鬼屋，台湾鬼屋。我们民雄就这两个有名啊，就是民雄鹅肉吃完，接着去民雄鬼屋，最后第三个拼图就到了。啊，那时候我就是在嘉义大学的外面啊，买个便当啊，就是跟一般路人一样就排队，啊，排着排着旁边就有正头经过。哦，冰冰冰冰，然后还有那个庙会活动什么的，我这样看着看着，遥望远方，哎，民雄鬼屋，哎，哎，这个阵头，那我就想，哎，有没有可能？啊，鬼屋我不想进去，可是我如果把鬼屋的形 3D 建模数位典藏下来之后，再结合游戏，那晚上关将手冲进这一个鬼屋里面去打鬼，那时候就想，哎，这样。哇，很有趣啊，哦，很好玩。再来第四个是官将手，所以我那时候在设计这官将手的时候，是从五个宫庙的阵头去筛选出第一个，它的外形特色外形是我喜欢的啊，啊，有的我们要考量到电脑优化的问题。啊，有的性能的问题，太机太复杂，面数太高了，玩家电脑会跑不动，所以我就是要再抓那个平衡点，又美，啊，又稍微精简一点，啊，然后又有每个宫庙的特色技能，这样子融合起来，这就是我们的宫打鬼的官将手。音乐的部分，我们这个音乐里面有四个音乐制作人，然后有五个团体，五个乐团，所以我们在找音乐的过程也是起起伏伏啦。啊，第一个就是张卫凡老师，啊，这一位音乐制作人，他鼎鼎有名了，啊，他也是陪伴我们打鬼时间最久，从2017年就陪伴我们到现在。血肉果汁机也是。有一个元素是我喜欢的，他们是用台湾的，像南管、北管、宫庙乐器，这就是他们的灵魂。他们还有结合放一些英文进去，啊，就很有趣。所以他们在念这些歌词的时候，有时候啊，连我有几句我也都听不懂，我还要跑去翻一下那个歌词。很多年轻人就说：“这是什么歌啊？为什么这么好听？”他，啊，就 YouTube 上开始，就是开始网红了。哦，打鬼游戏，哦，遇到了重重的困难，哦，我就必须老实跟大家讲，哦，动画里面的官将手的动作找不到人，第一个没有知名度嘛，啊，大的宫庙也不知道你这个是来干嘛的，也不太理我，啊，所以我那时候怎么办呢？靠自己。欸，我怎么靠自己呢？我就想自己以前当兵啊，也是在部队前面举旗的。好，接着我就持续一个月的体能训练，哦，先把自己的肌力先唤醒。一个月后，肌肉量终于回来，然后再花一个月的时间，半夜夜深人静的时候，我就自己拿一些杆子，拿一些棍子，然后开始在那边练。哦，那我们现在所看到的空间范围就是。我练官将手舞蹈的这个长度，啊，就是从那一块玻璃门到前面这块砖，然后我就这样练了一个月，哇，那时候才开始抓到一个味道，终于有了，啊，所以总共我花了两个月的时间准备。应该说啦，资金的问题，只要凡是创业的人。不可能没有资金问题，
因为我那时候应该算是穷途末路，就开始把台湾所有还年轻人的创作上还能赚到钱的全部像三去法三。第一个，漫画已经赚不到钱，我必须老实这样讲。第二个，玩音乐的删掉，还是要什么做动画门槛又太高，除非你可以做到电影级。所以我们这样切割切切切切下来，只剩下什么游戏好像还有机会。你现在最大这位年，这是我做爸爸最后一趟做的代志，我要让我的孩子等我久，很怕以配音员的部分哦，这个也是由我自己的一个偏执狂。我个人比较喜欢的配音员是有 Q 的，对的角色，对的年龄，对的腔调。后来找到了一位前戏说台湾的灵魂旁白，啊，何无雄先生，啊，他就说，哎，他有兴趣来指导，那他就帮我第二天正完音。啊，然后校稿完，然后第三天就是配音。哎，今麦在倒位？真久无看啊！哎，恁老母离开的时阵哦，有留一个包袱啊，讲你回来了后要给你啦。迄个包袱啊，我唔知下去倒位啊，他就把所有的剧本，从火旺阿嬷什么的全部念过一次，然后我就开录音，他就把全部录完。阿嬷，你去倒位？阿嬷，你干嘛嘛？对啊，阿嬷，三弟，三弟啊。我希望游戏不只是游戏啊，游戏里面有灵魂。那灵魂是什么呢？就是时代悲歌跟台湾人的精神啊。所以在玩家在游玩过程当中的时候，其实一开始很酷很帅啊，可是到后面的时候会让人掉泪啊。那这个好像就是我的写照，我人生的写照，在大环境的不允许下啊，我们一个创作者就这么一个人，要怎么走出一条路出来啊？那我也算是，还没成功啊，也还没死啊，至少我还在这条路上，我们可以继续前进。